闭的地下庇护所。它深藏于2米深的地下，虽然空间不算宽敞，却有温暖的壁炉持续提供热量，外部更是与森林环境完美融合。从远处看，根本发现不了它的存在。话不多说，开始今天的睡前小故事。冬去春至，森林悄悄冒出新绿，嫩芽破土，鸟鸣渐起。四海为家的欧丽来到森林深处，寻找一处安稳的落脚之地。他选中一块平整的林间空地，空地中央还躺卧着一棵巨大的枯树。为了安全和隐蔽考虑，欧丽决定在这棵古树之下建造一座完全隐藏的庇护所。他立即动手，挥起铁铲，沿着心中预想的轮廓开始一点点向下挖掘，动作沉稳，节奏均匀，一层又一层缓缓掘进。他还将挖出的泥土小心包裹，运至远处山沟之中掩藏，绝不留下一丝人工痕迹。由于浅层树根交错纵横，初期挖掘进展十分缓慢。好不容易挖穿密集的树根层，下方的土质才逐渐变得松软均匀，挖掘速度终于顺畅起来。基坑越挖越深，没多久便达到了理想的深度，一个规整坚实的地下空间赫然成型。欧丽还特意在角落预留出一块稍高的平台，作为未来土炕的位置。由于爬上爬下十分不便，进出台阶必不可少。他3下5除2，用铁铲在基坑一侧精准挖出4阶规整的台阶，一个简易但实用的入户通道就做好了。接下来，他在土炕旁边的墙壁上规划出壁炉的具体位置，仔细掏挖出规整的炉膛结构，然后在地面炉膛正上方垂直向下挖掘出一条笔直的烟道通道，最后用一根细长木棍从上方轻轻捅穿烟道与炉膛，确保两者顺利连通。壁炉的主体结构暂告一段落。为了防止屋内泥土受潮坍塌，欧丽又跑到后山收集来大量倒伏的枯木，打算制作挡墙与屋顶。运回营地的途中，突然一只毛茸茸十分可爱的野兔闯入视野。也许是从未见过人类，它毫无戒备，很轻易就被欧丽轻轻抱起。处事未深的小兔子被这个老男人简简单单喂了几根鲜嫩青草，竟心甘情愿地成了欧丽的小跟班，从此跟在他身后寸步不离。接下来先搭建挡墙的框架，他将木棍锯成合适的长度，一端削尖，抱回屋内，围绕四周墙壁一圈，在关键承重位置钉入立柱，然后挑选2根最长的原木当作横梁，在对应立柱的位置砍出凹槽，与立柱咬合后，再用手钻打出圆孔，钉入木销，双重固定，十分牢固。接下来开始挡墙的搭建。欧丽根据立柱的间隔，将原木锯成合适的长度，自下而上将原木密密码放，层层压紧，稳固如初。门洞位置也同步搭砌成型，只有2侧墙壁暂时空着，欧丽留待最后精工细作。接下来搭建屋顶，因为上方有那棵粗壮的枯树天然遮蔽，他只需将边缘彻底封死即可。欧丽挑选出稍长的原木，在基坑2侧一一平铺在框架之上，将2端屋顶缺口补齐。入户大门也不能马虎，他先用麻绳将4根裁切好的木棍绑扎成一个方形框架，再将细木棍一根根平铺在框架之上，用麻绳像穿针引线般来回穿梭，将每根木棍牢牢绑紧，将这扇亲手编织的大门安装好，竟然严丝合缝，十分完美。欧丽又马不停蹄地来到森林深处，将枯木锯成大量统一长度的短木段，运回营地，切面向外，一根根向上堆砌，将2端空置的侧墙搭成2堵美观又厚实的木墙。接下来继续壁炉的精装修。欧丽先收集来一些溪边碎石，然后将溪水与粘土混合搅拌成天然泥浆，用泥浆混合碎石，在炉口精心搭建出一圈漂亮的灶台围边。又将炉膛内2侧挖出插入烤盘的凹槽，他还在灶口边缘增加一圈打磨光滑的木片当作装饰，用剩下的泥浆与碎石将外部的烟囱小心加高，进一步增强排烟效果。趁着炉膛阴干的间隙，欧丽在林中收集来大量干燥枯树皮，整齐地码放在土床与地面之上，不仅起到隔潮作用，踩上去还有天然按摩效果。他又来到潮湿的溪边，收集来大量松软厚实的苔藓，密密厚铺在屋顶2侧，还有大门之上。再在表面撒上大量枯叶做最终伪装，即使贴近地面仔细查看，也完全看不出人工痕迹，伪装的可谓天衣无缝。欧丽又抱来大量柔软枯草，厚厚铺在土床之上，既柔软舒适，又有效隔绝地下湿气。天色渐暗，气温骤降，欧丽回到庇护所，先铺好床铺，又收集来大量干燥柴火，点燃壁炉，熊熊火焰很快将小屋映得通红，白烟顺着烟道袅袅升起，消散在暮色森林之中。在这暖意融融的小屋里，是时候准备一顿热乎乎的晚餐了。他先将烤盘稳稳插入壁炉凹槽，然后拿出随身携带的小案板，将面粉与清水混合，揉成光滑面团，分成小剂子，
将饼铛放在烤盘之上预热，再将面剂擀成薄圆小饼，放入饼铛，烤制成焦香酥脆的薄饼。接着，欧丽拿出小汤锅，放入少量清水，加入切好的时令蔬菜，再加入秘制酱料，小火慢炖。不一会儿，浓郁的炖菜香味就飘荡在整个小屋之中。炖菜出锅，倒入小盆。他用美味的炖菜就着香脆的薄饼，开始大快朵颐。期间，他还不忘给身边的小兔递上一片鲜嫩菜叶，一同享受着温馨晚餐。一天的奔波与辛劳，此刻都化作了踏实而满足的幸福。吃饱喝足后，欧丽点亮一盏暖黄色的马灯，提着灯在庇护所内外仔细巡视一周，确认一切安全无虞。回到温暖的床铺之上，望着壁炉里跳动的橙红火焰，在这座背靠枯树、深藏地下的秘密家园里，伴着木柴轻响与夜风低语，他慢慢闭上双眼，沉沉进入安稳梦乡。希望这份来自荒野的烟火与安宁，能轻轻抚平你一天的疲惫与焦虑，伴你走入甜美安眠。我是小易，我们下期再会。